筷子蕴含的中国文化。两根小木棍，一头圆一头方，华裔宝贝知道这是什么工具吗？这是中国用餐必备的饮食工具筷子。乍看起来只是两个小细棍，但是有着大学问呢。一头圆一头方，圆的象征天，方的象征地，对应天圆地方。方的在上，圆的在下，直接接触食物，代表民以食为天。筷子就像两个同心协力的兄弟，一根筷子容易折，一把筷子难折断，这就是团结的力量。筷子的使用讲究配合与协调，一根动一根不动才能夹得稳。从生疏到熟练，从拿起到放下，这是一种耳濡目染，这是一种言传身教，更是一种中国人无法割舍的情怀。